好，来继续来看这个案例。新北市有一个67岁男子确诊，高雄市卫生局疫调来发现，24号有到高雄一间现炒的海产店来食饭，除了把这个病毒喂互共一道的朋友之外，甚至参与隔壁包厢的人客，嘛互喂着病毒。即摆是怀疑讲，真有可能是去便所喂着的，因为餐厅的便所大概是公家用，所以喂着病毒的风险真悬。 疫情严峻，你还会在户外上公共厕所吗？要是有人一进来就把口罩给拉下来的话，那感染风险可是非常的高。新北市一位67岁查甫确诊去过高雄食饭，唔但共队朋友确诊，甚至连离真远的包厢无熟悉人客嘛喂着病毒。卫生单位就怀疑问题是公用便所。他把口罩拉下来，那细菌跑出来。疫情很严重啊，当然就是都不要让人家进去是最好。民众烦恼袂少店家早就外借便所，医生指出上大问题就是真侪人入去便所，不管是洗面，只要有甲嘴暗扭来这个动作，拢有可能互喷烂、乌白飞。 甚至有一点上呼吸道感染的病人，他可能想要打个喷嚏，想要咳个嗽，戴口罩做这个动作其实是非常难受的。有一个1%的病人，他一定想要把口罩给脱下，他在这一刹那就把那些微浮粒子、有病毒的这些粒子就散播在这个空间里面。可能因为公用便所传播的新北市确诊的查甫，5月14号路南迄天捌到高雄这间5星级饭店，即马除了全面消毒嘛，暂停开4天。 高雄确诊的案例刚要开始增加，一张红纸就搭伫壁，写伫栋某一站楼已经有确诊的案例，何这栋有几啊千人住伫内底，超过20年的社区大楼，每一个人拢心惊惊。